接下来就是考试常常出现的题型，就是问近视眼跟远视眼。跟你说过要了解它的形成原因，要了解它如何矫正。那么这个人长这样，他的成像太后面，根据我们教的成像位置，要落到视网膜，东西要拿远，要拿远它才会正常落下。那拿远是什么眼什么毛病？那这个毛病要怎么样的治疗？好，所以这个在后方要拿远才看，才能够落到视网膜上，所以表示是远视眼。用背的叫做远视眼，要用凸透镜矫正。用看图的是说，这个是成像太后面，太晚聚焦，所以我要帮助你聚焦。帮助你聚焦就是要凸透镜，因为凸透镜可以汇聚光线，所以呢我们要远视眼用凸透镜矫正，所以我们答案选猪。那请问你下面哪一种镜片没有办法汇聚光线？类似题考试考过，但是考法不一样，考法不一样，但是就是类似这样东西啊，有所谓的远视眼、近视眼、老花眼。那老花眼就是太近，太那个看不见东西，要拿得远一点，那叫老花。OK， 那这里谁不能汇聚光线？来，我们要找可爱小女生，又要找到一堆名号码了。六号是没有的，八号是没有，对不对？四号也没有，然后九号总有吧？没有。九。没有九号，没有九吗？没有九，起立，九 ，B 吧。老花眼相当于远视眼，用凸透镜矫正，放大镜就是凸透镜，所以 A、C 猪都凸透镜。近视眼是用凹透镜矫正，凹透镜会发散光线，所以不会汇聚阳光，所以呢我们答案选的是 B。 好，那刚刚讲过近视眼怎么矫，它成像状况，然后原因如何，然后如何矫正，所以呢那谁是错的？可爱大帅哥，帅哥男二十六，曹先生 C， 请坐下。近视眼东西要靠近，东西靠近成像位置会后退，所以表示原来成像太前面，所以 A 是对的。那他对别人而言很正常，但对你而言，那个太远了，离焦点太远了，表示你焦距比别人短，所以你的曲率过大，所以焦距太短，所以 B 是对的。那么猪呢，我们跟你讲过了，像我个人就是既近视又老花，所以近视眼跟老花眼可能就在同一个人身上。那么近视眼刚才讲过，它的汇聚太早了，在前面，所以让它先发散一下。那谁可以发散？凹透镜会发散，所以近视眼要在凹透镜矫正，所以 C 是错的，所以我们答案选 C。 这就是我们一种常考的题型，有关于近视眼跟远视眼，请你把那个教的内容好好的看，把它记清楚。 OK。